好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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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y， 你怎么可能从你的嗓子里面唱出了一种汤姆大叔的感觉是不是汤姆大叔的感觉？我好汤姆啊，我的天呀。Мне есть маленькая история。他其实从小就是别人就是禁止他唱流行歌曲，但后来他就是坚持下来，然后后来他就是练习这种流行音乐，然后他唱歌唱到就是完全就是三天都不能说话的程度了。他已经毕业于乌克兰的音乐学院，然后现在在广西艺术学院学习。五天前他还不知道他会来这个比赛，然后每一天对他来说都是一个挑战，然后他之前没有看过这个节目呢，所以每一天对他来说都是一个惊喜，然后他很期待这个节目的将来。说得好，